蒙氏出去玩，谁家好人刚见到面就要去拉屎。挎着我，哎，我的肚皮都出来了。黄鹤楼，你好像在祭拜我一样。你别往远走了，拍不到了，一会开始了，美女，哇，好漂亮啊，哇，哇塞，真的很好看，看看黄鹤楼，看看天，啊，哇塞，好看，走走，动动，哇，哇，真的很好看，相信我，我对构图是一比，哇塞。真的很好看，好吃吗？有黄衣的出手。黄衣，我终于知道为什么叫黄衣了。你看，为什么叫黄衣，我终于明白了。黄衣的触手，给我全部吃光。我们来了。嘿嘿，闻着是不是很香？嗯。哎呀妈，这辣椒呛鼻孔里，我感觉这个辣味儿还好吧，应该够吃够。够了，够了。